这是前几天晚上给大家演示的一款纯结构的商业短发，1、2、3点2公分，圆形分区，下区圆形渐增层次，提拉角度低于90度，随头型斜后划分去裁剪，这样建立圆形轻堆积层次。整个裁剪流程是贯穿底部延伸到两侧，再延伸到顶部区域，全头都是连接为主。下区主要注意建立好底部圆形层次的同时，收去两边多余的角，同时用削刀把底线切柔和，这样可以让我们的底部流向更服帖、更圆润。因为考虑到上下层次结构都是以连接为主，所以在每片渐增的时候，越是往上去渐增，角度逐渐去降低。上区裁剪以底下长度为沿接，三角堆积进行裁剪，提拉角度为45度。那么在裁剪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注意是小发片向前进行分配梳理，每一片平行发片原位进行提拉，直线延伸到转角区域，再向后提拉，这样是为了得到三角的流向更为有推动力，同时显得我们后头为显头宽。大多数设计师剪不好纯结构柔和的短发，是在分配的习惯上就已经开始出错，多数都是选择横向分配，切口剪得比较顿挫，同时角度会提拉的时候出现偏移和高低不稳定，从而让我们的结构稳定性和平衡性都会被打破。你们可以看到我在提拉的时候，无论是圆形渐增层次还是三角层次，都是随头型逐渐向上去递增，每一片发片分的厚度不超过2公分。然后裁剪的时候一定要随头型走，直到转角线才去向后提拉，这样为保留了流向的同时，又可以得到结构的一个延伸性。要想我们的反手边剪完之后的对称度更高，在梳发边的时候一定要记得我们的手缝有没有挤压到我们提拉的发片，同时我们下刀的切口不要每一刀剪切的长度过长过宽，从而让我们的剪切口过于的实和过于的笨拙。所以每一片发片提拉出来，我们要分为2刀到3刀去裁剪完成，这样会更细腻，也会更准确。除了我们的剪切口干净、提拉角度、站位方向这些都解决，那我们还要注意一点，就是为什么我们往往在反手边剪着剪着，我们的长度就越来越长？在每剪到1层到2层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跟另外一边去做一个对称的检查，这样会提升我们对称的概率，以及减少我们的错误偏差。整个后部裁剪完的结果一定要看到结构的流向，不要结构的形状。两侧我们以转角的长度进行三角对接进行裁剪。那么在裁剪的时候，我们要注意，要使得两侧的边角得到轻盈。那我们在裁剪的时候，角度也要逐渐去提升，比后部层次要略高。两侧转角线以上的发量，提拉角度要降低，同时切口选择点点切口，得到好的质感，也有好的还原度。根据现场素材不同的情况，我们两侧也可以选择内部去除，以及降低角度产生堆积，比较立体的轮廓。这是因顾客的素材和风格来决定而设计的。顶部随头型去角，那么在后区再交叉点剪磨圆，让我们的形体看起来更圆润、更自然。因为裁剪整个流程全头都是贯穿连接的，所以想要我们的形体看起来更柔和、更细腻，那么在取决于前后长宽比例和上下层次过渡，以及旁边长刘海所的落点带来的斜度、跨度，都是整个审美最重要的一个点。整个裁剪过程没有用到牙剪进行打薄处理，全头交叉去角磨圆之后，吹干点剪每一个切口的细腻度，去除边角多余的发量就完成了。至于用什么修饰方法，那是个人爱好。如果你能用结构能控制前后比例以及柔和度，这样的短发难道不香吗？